大家好，今天陈老师给大家分享一个我们急性腰扭伤之后没有办法左右转腰，尤其是咳嗽的时候都要捂着肚子，怎么通过手法解决？给个小爱心。首先让他侧躺在床上啊，我们用手把他肚子侧面这一块腹内外斜肌，我们用手轻轻的捏起它，然后左右上下的就把它痛点给消灭掉啊，这一圈左右都消灭掉。然后第二个是我们髂骨的这一圈啊，就是我们系腰带这一关，我们用大拇指沿着髂骨这一圈抠到里面去，这一圈我们都要给它按摩掉啊，按摩到这个外侧这一圈左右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痛点消灭掉之后，它左右转身以及我们咳嗽，它就不会导致我们腰痛了。你学会了吗？